生日快乐，送给你的。老林，你这礼物送的也太走心了吧，颜色好看。哎，不是那个小嘘，特步山海系列彩虹，根据女娲补天的五色石设计的。你看你最近总穿高跟鞋，脚都磨破了。这双底子轻柔软，好看又舒服，爱你哦。狗粮都要吃饱了，还吃不吃饭？兄弟，你那些在哪买的？哦，好。你打算什么时候跟老林挑明星一眼？都不知道他喜不喜欢我，怎么表白啊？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哎，你去小鱼生日会啊？这么早？哎，我想跟小鱼表白，兄弟帮帮我啊！好好好。哎，桃花粉过敏。兄弟，到位，谢啦。你看他多贴心，高跟鞋磨脚都知道了。而我也一样，我可以一直站在你回过头就能看见对方的双眼。我喜欢你。